近3件事，就是前天我在广西在电梯上往下走的时候，旁边一个姑娘说：“莫言老师，你是哪里人？”我说：“我是山东高美人。”她说：“不是。”我说：“那我是哪里人？”你是我们喜欢的人，心上人啊，你是我们心上的人，是吧？这个让我乐得哈哈大笑啊！他们这个年轻人玩的这种梗很有意思的，还玩了好几个。你有点怪，哪里怪？怪可爱的。对，你有点怪，哪里怪？怪可爱，都是第一次听到。还有2件，就是我在这个广西接受采访的时候，回忆起20多年前我在广西北海吃过这种沙滩上的沙虫，又油一炸，又脆又香。后来离开这个广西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就先给我一袋沙虫，这个也让我特别高兴。再一件高兴的事就是前天晚上和大前天晚上，我跟李飞宇一起在饭后走路了50分钟嘛。第二天早上一上秤，发现轻了8两。第2次又走了50分钟，发现轻了7两，所以让我感觉到应该坚持体育锻炼，让体重尽快的减下去，一律更好的奋斗。